子变乱英分子，在英国纵火破坏，港独组织急忙谴责，双标尽显。该来的终于来了。多年以来，不断有国家试图干涉中国内政，始终紧抓港台问题不放，这也给中国造成了诸多麻烦。而自从中国颁布了香港国安法以后，西方国家还接二连三拿此事说事。这其中除了美国以外，行动最为频繁的就是英国了。或许英国还活在百年之前，天真的认为自己对这片领土仍有所谓的掌控权。在香港国安法实施以后，英国公开表示可以接收政治难民，意思就是要收留乱港分子。可结果却是，那些在中国惹是生非的人到了国外也不安分。现如今英国人也终于尝到了苦头。乱港组织曼彻斯特真香港人协会以及其他两个港独组织前不久纷纷在英国街头搞起了集会，而这期间突然有身着黑衣的人在集会中公开焚物纵火。对此，曼彻斯特真香港人协会在社交平台上对此事公开发表批评，谴责这些在集会上纵火破坏公物的黑衣人。显而易见，他们这是要撇清关系。可是两年前，这些乱港在香港为非作恶，但现如今却还想站在道德制高点指责他人，也真是有点讽刺和可笑。举行集会之前，曼彻斯特真香港人协会当天还不断地在脸书直播和发帖进行宣传，但数小时后，该组织却突然发帖声称强烈谴责集会人士在集会时放火及破坏公物的行为，并贴出几张疑似有黑衣人焚烧物体在垃圾桶上放置烟雾弹罐的照片。该港独组织表示，这样到处放火及破坏公物的破坏行为无法光复香港，只会让英国人对香港以及来英港人产生坏印象及厌恶情绪。去别人那里打烂东西，这样让他们怎么支持我们？随后，疑似纵火图已于2号晚上被曼彻斯特真香港人协会的脸书页面删除。曼彻斯特真香港人协会贴文发出后，有不少网友在脸书评论区留言批评，有人说原来你们也知道打烂东西跟放火是错的，也有人表示暴徒是走到哪里坏事就做到哪里。曼彻斯特真香港人协会在贴文和回复网友评论时则多次宣称这是另一个港独组织参与者所为，与自己无关。报道称，更诡异的是2号晚上7点左右，曼彻斯特真香港人协会突然悄悄删除了贴文中黑衣人焚烧物体的照片。该港独组织声称有1500人参与了集会，但根据该账号的脸书直播照片和视频以及部分乱港媒体的公开报道显示，实际参与人数最多只有几百人。大公网称，黄丝的大话精本色又一次暴露无遗。想当初在香港打砸抢烧，现在居然装模作样谴责起暴力来，如此双标令人惊叹。那么该港独组织为什么在网上翻脸比翻书还快，从夸稿式到批稿式呢？不妨看看乱港分子跑到英国后曾做了些什么，而英国警察又怎么教训他们的。八月底就有逃英乱港分子在伦敦地铁里闹事，想要祭祀所谓2019年8月31号在港铁太子站死亡的人。其实当时他们公布的那些有名有姓的死者已在网上公开露面，证明831港铁太子站死人纯属谣言。看看伦敦警察是如何对付在地铁里搞事的乱港分子的，妥妥地将乱港搞事者一个个逮起来，让他们乖乖躺在站台上。此时此刻，乱港分子才搞清楚自己今夕何夕处在什么地方。曼彻斯特10月1号发生的事情也一如此前伦敦地铁中的事一样，一开始这帮乱港分子还以为自己在2019年的香港，当搞清楚这里是2021年的伦敦以后，乱港组织才在网上发声与纵火者割席，其心里无非是为了自保而已。2019年他们一度在香港搞事搞不下去，流窜到英国，如今又妄图在英国搞事，
可惜，事实证明，哪怕英国有人喜欢这帮人搞乱香港，却绝不允许他们在自家土地上乱搞。在此，不妨对英国一些人说：“己所不欲，勿施于人。”这些港独分子在中国是不受欢迎的，在英国同样不受英国人的欢迎，他们带不来亮丽的风景，这一点看来已经被证实了。那么接下来，英国一些政客也该反思反思了。但在同一时间，受到国安法保护的香港处在平静祥和中，国庆氛围格外浓厚，大街小巷飘扬着国旗、区旗，祝福祖国的横幅随处可见，那些曾用作防范冲击的水马全部不见踪影。两相对比，许多香港网民大批骑双标：2019年香港烧了一整年，怎么没见你们发声？也有网友嘲讽道：把美丽的风景线搬去英国了，多亏英国人收了你们，千万不要再回香港。全国政协副主席、香港前特首梁振英也注意到此事，2号晚上在脸书发帖称：如果规模扩大，我们看看英国政府怎样应对。对此，有一些英国媒体对赴英表示了不满，比如英国的《泰晤士报》此前就曾发表过一篇文章，报道说声称要加强对那些香港难民的审查力度。虽然说英媒特意在报道这件事的时候未提及任何不欢迎或是赶走的激烈字眼，但在这些冠冕堂皇的借口背后，却也能够看到英方的真实意图。此外，还有英国媒体呼吁让政府加强对香港难民申请的审批。至于英国媒体为什么不把事挑开了说，无非就是为了所谓的政治正确。毕竟如今在英国，香港问题是一个敏感话题，沉浸于百年美梦的英国仍未认清现实，将香港作为自己的海外属地。当然，现在英国的种种做法也是为了保持他们所谓的绅士风度，因为当时是他们欢迎这些人来英国，现在又怎么好翻脸赶人走呢？英国为此事感到头疼不已，但他也应该懂得一个道理，叫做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这些自己惹出来的事儿，没有人能够替他承担。所以说，当英国人公开向乱港分子打开大门，就应该要承受可能会发生的一切后果。而当下英国和中国香港呈现出不同的景象，也向我们表明，当年香港国安法的颁布是最正确的决定，也是帮助香港恢复繁荣稳定的重要转折。至于英方，既然他们愿意收留那些乱港人士，就应该做好承担一切后果的准备。中国香港曾经被英国殖民者以所谓的租界的名义长期占领，新中国成立以后，经过几十年的发展，中国的经济实力和军事实力都显著提升，因此香港顺利回归。但英国人并不甘心，不舍得这个可以为英国推行霸权主义提供后勤支援的中转站，更不舍得这一可以遏制打压中国的工具。所以香港回归以后，英国一直没有置身事外，反而不断通过各种途径破坏香港正常的社会秩序，企图通过乱港分子重新夺回香港的拥有权。一些乱港分子也挟洋自重，以为通过里应外合就能够实现自己所谓的政治主张。但是中国香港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组成部分，不容殖民者侵占，更不容乱港分子将其分离出去。因此中央政府审时度势，及时实施了国安法。国安法正式实施以后，乱港分子的活动空间被压缩，不少乱港分子在香港难以生存，不得不避难国外，成为所谓的政治难民。因为英国一直高度关注中国香港事务，因此很多乱港分子把英国作为重要的避难地点。英国也以为收留了这些人就能够继续远程干涉中国的内政，推行西式民主，使西方的霸权主义继续在亚太地区繁衍。可是英国人无论如何也没有想到，乱港分子来到英国以后，会让英国人遭遇到现实版的农夫与蛇的故事。这些来自香港的所谓政治难民到达英国以后，刚站稳脚跟就开始搅乱英国社会的正常秩序，成为乱英分子。
乱港分子在香港作乱，英国等西方国家声称是民主运动，但是乱港分子成为乱英分子之后，英国人才知道自己以前的想法错了。这些逃往英国的乱港分子在英国作乱的程度一点儿也不亚于香港。不过这些乱港分子作乱造成的财务损失恐怕要英国自己来承担，因为乱港分子之所以能够顺利地来到英国，是得到了英国的帮助，所以英国只能自作自受。关于乱港分子在英国的作乱行为应该如何处置，目前英国政府还没有非常明确的表态，但是一些英国媒体却已经开始无法忍受。泰晤士报等知名媒体纷纷要求英国有关部门要对这些所谓的政治灾民以防范间接潜伏的名义提高审查力度。这些逃往英国的乱港分子未来在英国的命运如何，现在还未可知，但是要想再回香港作乱已经不存在可能性了，因为他们在英国和中国香港的种种表现已经让人们彻底看清了他们的真面目。这就是一群追求政治利益的潜在政客，他们根本就不是为了所谓的民主在奋斗，他们的行为只能破坏人们的正常生活，生活秩序。所以他们现在只是一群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再也不会获得不明真相的民众的支持了。